Hello， 大家好，宠你们的榜榜又来喽。看完上几期的视频之后，大家对于某星上的 CP 情侣们都是非常的喜欢，而最近又想让我来说说林星城和鬼马竹竹的事情。这样的事情我怎么会不安排呢？但今天的故事和之前的可能会有些许的不一样，我们要从两个方面来说。第一个方面就是短视频里面，第二个就是从现实生活中来说一下林星城为什么会不声不响的离开，是不是和鬼马竹竹分手了？那么接下来就开始我们的故事吧。在林星城的故事里，林星城是林夕的弟弟，而林夕则是好一点的老公。可以说林星城不仅仅有着一个霸道总裁的哥哥，同时还有着这一个千万粉丝的网红嫂子。但是好一点，在林星城的故事里出现的并不多，更多的还是林星城的一个青梅竹马，叫做竹竹，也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这个鬼马竹竹。他们的故事开始第一次见面是在机场，学霸林星城回国，而竹竹就是来接林星城的，但没有想到自己却看到了梦寐以求的千万网红好一点，并且好一点和林星城好像还认识。于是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两个人之间有了一个非常奇妙的误会。但当到家了之后，竹竹才发现好一点和林星城的关系，并且从来不在好一点视频里露脸的林夕也是在这个家里面，所以竹竹就开始了自己的追星之路，每时每刻都想着能给广大网友们带来林夕的首次露脸。而且大家从视频里也可以看到，竹竹和林星城在视频里真的是青梅竹马，而竹竹也是见过林星城的妈妈，林妈妈对于竹竹也是非常的喜欢，但是两个人的生活终究还是以学习为重。但是虽然是学习，但是两个人之间还是有着一些小暧昧。虽然竹竹是个缺心眼儿，不是个大大咧咧的姑娘，每次对于林星城的表示都是看不出来，但是时间长了也是有些懵懂的。两个人也就是在这种朦朦胧胧的情况下每天学习，同时为了能够督促竹竹的学习，林星城也是想尽了办法，但是竹竹的学习依然还是那样。不过两个人也是沉沦在这种小甜蜜当中，而将这一切都看在眼里的好一点和林夕也没有点破的意思，毕竟都是从青春期过来的，谁还没点小心思知道那天的到来。竹竹正常的回老家，而林星城还是非常贴心的为他准备好了一切，并且带了各种各样的东西，又给家人的礼物，还有可能会需要的药，可以说是非常贴心的暖男。但是也正是这次之后，林星城再也没有出现过。而回来之后找不到林星城的竹竹，虽然也在自己拍视频，但却总是在干饭的视频中来回的徘徊，将自己干饭少女的人设建立到了极致，每天都是在各种各样的干饭。也许是因为直接找不到死心了，也许是当林星城只是有事出去了，或许是将这件事情压到了心里，所以竹竹并没有提起过林星城，一次也没有。直到有一次是帮助有座陪玩，第一次玩吃鸡的竹竹竟然是菜的抠脚，但是也正是这次陪玩让他结识到了今天的男友叶泽，一个自以为是的自大狂。这个世界上或许真的有自大的人，但大多数还是为了能够掩饰自己心中的那份不舍吧。叶泽也正是因为那一次就开始赖上了竹竹，直接给竹竹下了一个月的单子。但是叶泽到底是不是无敌战神不知道，但是竹竹确实也是因为钱的原因答应了这次陪玩，并且被闺蜜将自己的微信账号给卖了出去。虽然事情是这样发展的，但是竹竹也没有在意，原本就只是一个单子而已，谁让人家是老板。直到叶泽说出了那句我的世界里需不需要牛魔王，而这句话也瞬间击中了竹竹的内心，因为这句话当初一声不响离开的那个人也说过。竹竹的情绪瞬间崩溃，仿佛那一刻所有的回忆都朝他奔涌而来。但是其实那在竹竹心里，随后的竹竹便开始了疯狂的寻找，并且百般测试，想要问问叶泽是不是林星城，但是结果显然是想多了，他和林星城并不是一个人。而竹竹也因为过多的思念导致情绪不高，也是因为情绪的失控才知道他和叶泽原来也是同病相怜。这样的同情心再加上叶泽的关心，长久以往两人终究还是动心了，也顺理成章的在一起了。而且好一点也是知道叶泽的存在，虽然现在不知道竹竹还想不想张星城，
但是现在的竹竹挺幸福，只不过还是要吐槽一句，叶泽自大的这个毛病多少有点坏人缘，但这也是他人设的一部分。而且奇葩的是，这个叶泽也没有露过脸，而是和林夕一样鸭舌帽配墨镜，也不知道长什么样。不过三个人的故事现在是到这里，叶泽和竹竹也是很幸福，叶泽也并没有亏待过竹竹。但是让大家非常不开心的事情就是倾城到底去了哪里，这点其实在剧外我们多多少少可以做出一点猜测。目前网上说的最多的就是张新成其实是和七夏一样选择了从公司离职，至于具体的原因我们也是不得而知，至少离职的时候应该是挺急的。我们从七夏的视频中可以看出，七夏离职前应该是给出了足够长的时间，因为编剧安排七夏出国的剧情其实是安排的挺足的，虽然多少有点意外，但是该有的确实也都有，并且在通知完观众七夏要出国之后的日子，甚至于还拍摄了几期视频。虽然看样子时间应该是不短，但丁程的离职就显得有些仓促了，只留下了一个象征意义的结尾。至于到现在都不知道丁程去了什么地方，好一点和林夕也并没有在视频里交代，所以现在看来当初的林星城离开应该是有什么急事迫不得已必须要离开，当然辞职离开的可能性也是非常的高，当然也不排除是另外的原因，那就是真的出国了。但是如果是真的出国了，那么多多少少还应该有些电话打过来的吧，其实这样也并不影响两人之间拍摄视频。不过从运营的角度来看，当初的林星城走了之后，竹竹的视频会有所影响，但是编剧也很快想到了办法。刚开始的时候疑似是想让竹竹转型，发布的视频都是一些吃货日常，每天都是在干饭中或者干饭的路上徘徊，但是后面可能发现这样的效果并不太好，于是便开始重新拉了一个人，这个人就是叶泽。为了能够让叶泽与林星城的人设有对比，便将叶泽的人设定位成了有些自大的少爷，并且还有一个小跟班，但是这样的人设无疑是有点讨嫌，而且叶泽是不露脸的，为了丰满人设就开始人为的加入一些有深度的内容，就比如一声不吭离开的青梅竹马，而且这样的人设恰好和竹竹一样，千万不要告诉我你连这也相信是真的，世界上如果真的有这么巧的事情，那么我买彩票就不应该连续半个月一毛钱都不中了。所以无论从哪个方向来看都是剧本，而且这个剧本应该就是为了竹竹而设定的，就好像林夕和好一点一样，林夕平时不露脸是一个高冷的霸道总裁，而好一点是个成熟一点的娇妻萝莉。但是你会过来看到现在的鬼马竹竹和叶泽也是个不露脸的人，不过人设也是一个有些自大的少爷，同样是不露脸，同样都是比较有钱，而且叶泽相对来说应该比较年轻，毕竟鬼马竹竹现在还在上学，所以有钱年轻总要有点轻狂才能符合人设。而且竹竹也是，虽然家里并不富裕，但是竹竹也是一个长不大的萝莉，只不过比起好一点来说有些更加的活泼可爱一点，但这也不就是年轻人的世界吗？所以我怎么看都觉得如今的竹竹和叶泽其实就是当初年轻时候的好一点和林夕，但是可惜就是当初的林星城，原本这个学霸与学渣的人设怎么来说都要比自大狂好一点，但是两个学渣之间的爱情故事也并不是没人追，当初的陆星河你们不也是追得死去活来，虽然现在总说自古深情留不住唯有套路得人心，但是在两个人的爱情里还是只有真情才是唯一吸引人的点，只有套路的话那么不是渣男也是个流氓。虽然林星城已经离去，也不知道会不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回来，而且也并不知道林星城是不是现在的叶泽，但是现在竹竹是幸福的，有句话不是那么说的吗，现在能够把握住的幸福才是我们最需要的东西，不管以后林星城回来会是怎样，相信竹竹都会有一个幸福的生活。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还有想听的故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